好事连着来，事业顺了，姻缘也随之而来。在成功人士参加的校友会上，他邂逅了白手起家的企业老板，一表人才又年轻有为，又美怦然心动，很快答应了他的追求。他们的感情迅速升温，很快就到了谈婚论嫁的时候。婚礼之前，又美专程回家看望了老年痴呆的母亲。母亲想了好久，才想起眼前的是自己女儿，瞬间像小孩一样兴奋，但很快又担心女儿即将远去，脸上又满脸忧愁。又美看着母亲，心里却很忧伤。婚礼上，又美高价请来两位气质优雅的大学教授来代替无法前来的父母。浪漫的婚台上，千娇百媚的又美挽着新郎，郎才女貌让亲友们艳羡。她不再是以前卑微的灰姑娘，摇身一变又成了高贵的豪门阔太，住着落地窗的豪宅，家里又有女佣人伺候，就连脚上的一双鞋都价值几百万。又美拥有了曾经梦寐以求的生活。可是冤家路窄，这天坐电梯，又美却看到一个熟悉的身影，这正是她曾经伺候过的又被她羞辱过的富家千金李安娜。真是怕什么偏来什么，又美瞬间大惊失色，她尽量沉住气躲开她的视线，但是李安娜却突然注意到了她。又美强装镇静，但内心却慌得有一批，马上富家千金还是认出了她，却紧张的不敢回话。富家千金看到又美精致的妆容，不停地调侃着她，又美却无地自容，直到电梯到了23楼，她还恍惚不知，在富家千金的提醒下才仓皇逃离原本平静优渥的生活，随着富家千金的出现而被打破，取而代之的是担心伪装被识破的提心吊胆。如果自己假冒伪装的经历被公之于众，她和丈夫都将身败名裂。从此之后，千金的阴影就如挥之不去的梦魇，甚至还在嘲笑她是不是中了彩票。又美彻底崩溃了，她只能躲在办公室，要很晚才敢回家。这时丈夫正忙着候选市长的工作，她就以不能住豪华住所以示清明为由，要丈夫搬离高档社区，但丈夫却毫不在意。第二天上班时，电梯里闪过一道人影，又把脆弱的又美吓得脸色苍白，原来是曾经的富婆雇主。她极力掩饰内心的慌乱，不让对方看出自己的狼狈。从此她再也不敢坐电梯，只能每天爬楼梯，可从1楼要爬到23楼谈何容易，爬不了几楼已经气喘吁吁，就只好脱下高跟鞋。等爬到23楼的家，她已经实在累得满头大汗，她又如曾经的女佣一样狼狈不堪。就这样日复一日地爬了几个月，鞋子都磨破了好几双。等又美疲惫地爬到23楼，可恶的千金如影随形，如幽灵一样又赫然出现在又美的眼前，手里还拿着一封信。这信原本是寄给又美的，却阴差阳错地到了她手里。千金疑惑不解，曾经的女佣怎么改成了自己的名字，还山鸡变凤凰成了豪门阔太。她想起又美不辞而别时家里出现的盗窃案，她立即明白了这是又美的计划。千金紧握了又美的命门，又美无奈只好跪地求饶，祈求她保守秘密。可千金刚好赌博输了30亿，被母亲追问资金去向而苦恼，想睡觉有人递枕头，她毫不犹豫抓住这个机会，要敲诈又美30亿以填补自己的亏空。